像水花迅速冲走瞌睡虫，小朋友水里又叫又跳，开心消暑。天气就非常热，所以你们的宝宝，我希望你们真的要帮他抹个防晒。不止路过的爸爸专注力瞬间转移，旁边的妈妈防晒赶紧拿出来又涂又抹。正逢24节气中的大暑，气温将在推高，就是汗，每天就是流一堆汗，所以我这次为了七早八早带他出来玩水，就是特别因为想说这边一定会有太阳很大嘛，那遮阳不够的话就自己带，然后出去郊游什么都很方便。我们昨天才去14张那里玩的，小帐篷随身携带，窝在里头扇风躲紫外线，避免热伤害。卫福部统计，7月份到21号为止，已经有444人不敌高温热伤害，不仅超过去年同期的250人，更超越去年7月总热伤害人数423人。恐怖高温将持续到星期一。目前官网计算出来的体感温度在，部分比较热的地区都是有一些超过40度以上体感温度，这个是会有的。台湾活像个烫手番薯，热到红通通。桃园以北、宜兰、花莲纵谷、台东地区跟屏东近山区，今明两天都要小心，连续38度以上高温。28号过后，我们可以留意到另外一点值得注意的是，台湾南方的海面上是有一个比较大的低气压的范围。这个里面不排除会有一些热带扰动的这个发展。星期一过后，水汽慢慢进来，极端高温情形也逐步下降到33到35度。不过提醒还是会很热。三立王传亮报台北报道。